亲生哥哥带着妹妹跪在冰天雪地里，只为将妹妹送养他人。求您收下我妹妹吧。怎么回事？我爸妈都死了，没人照顾她，求您收下她吧。可是咱马上出国呀。没事，我知道您俩都是好人，又没有孩子，我妹妹跟着去哪儿都成，你差给她一口饭吃就成了。我这有钱，我这钱可以为我妹妹做路费。夫妻俩看着男孩不停地磕头祈求，最终于心不忍，只好答应。好吧，谢谢，快起来，叔叔收留你们。妹妹知道这一分开就再难相见，说什么也不愿撒手。我不走，你走，我不愿和你分开。哥，可哥哥只是将行李塞进他的怀里，便头也不回地跑开了。你回来，哥，你回来呀！任凭身后的妹妹如何撕心裂肺的呼喊，一路狂奔的哥哥也不敢回头，他生怕自己跑得慢了会反悔。而在此之前，他已经将最小的妹妹和弟弟都送养了他人，虽是骨肉分离的剜心之痛，但为了能让弟弟妹妹们活下去，年龄尚小的他只能这样做。要不是那场突如其来的车祸，他们原本有一个幸福的六口之家，父亲是镇上的音乐老师，多才多艺，备受尊崇，母亲勤快温柔，总能在有限的条件内给孩子们最好的一切。闲暇时分，父亲总会拉起手风琴给孩子们伴奏，一家人载歌载舞，其乐融融。但后来因为父亲的教育风格不符合当时的主流思想，被家长投诉失去了工作，导致家里没有了唯一的经济支撑。为了继续维持家里的开支，清高自持的父亲只能瞒着家人做起了苦力活。虽然母亲也知道了此事，却也没有戳穿。即使母亲的身体也常有不适，但也偷偷强撑着一切不肯去医院。直到这天，刚放学的兄妹几人在街上撞见了正在凿冰的父亲，他们这才明白，平静生活的背后是父亲辛苦的付出。懂事的孩子们没有说话，而是不约而同地拿起工具跟着父亲干了起来。一时间冰屑飞起，父亲看着孩子们倍感欣慰，于是他平复好自己的情绪，吹起了口哨。苦难中的艺术是人类精神世界里的宝藏，欢快的节奏也冲散了孩子们沉重的情绪。这天兄妹几人在邻居家门前玩，小妹奇妙发现了鸡窝里的鸡蛋，就将大哥喊了过来。哥，我想吃鸡蛋。我也想吃。于是再三犹豫后，一苦将鸡蛋偷出来分给了弟弟妹妹们。你的，你的。但手里的鸡蛋还没捂热就被邻居发现了。让你快点。不是我干的。家教严苛的父亲自然不会轻饶，伟大的哥哥承担下了所有，扫帚把子一下下的打在一苦的身上。一旁的弟弟妹妹们哭着过来求情。去，你们几个走开，一会儿再收拾你们。去去去，你也走开。你就不能认个错？不仅挨了打，还得挨饿罚站。思甜趁爸爸不注意偷偷藏了个馒头，虽然知道了女儿的小动作，但他没有戳穿。饭后，思甜偷偷将馒头拿给哥哥，一苦接过来狼吞虎咽地吃着。这一幕其实早已被屋里的爸妈看到，夫妻俩对视了一眼，很是欣慰，因为他们的孩子懂得心疼彼此。不久，奇妙因为支气管炎住进了医院。父亲失业后日子本就紧张，当父亲交完住院费后，手里的积蓄已所剩无几。躺在病床上的奇妙看见隔壁床的孩子在吃罐头，他便也嚷嚷着想吃，但父亲知道兜里的钱已不够。生病的小孩不能吃水果罐头。我们现在生病了都有水果罐头，不能吃。年幼的奇妙还不懂家里的窘境，好在哥哥姐姐及时拿出了自己的压岁钱，这才让奇妙如了愿。哥，要不你也吃点。你吃吧。不是，我不爱吃。好吃吗？好吃，要不你也尝一口。我不爱吃罐头。妈，您吃吧。妈不吃，你们吃吧。无论他们心里有多想吃，却还是忍住留给了生病的妹妹。哎，奇妙，好吃吗？那罐头你吃吧。你吃了一瓶吗？虽然没过几天奇妙的身体好了很多，但母亲积劳成疾的咳嗽却越发严重，甚至都咳出了血。心急如焚的父亲正要连夜背着母亲去医院，兄妹几个本想跟着一起去，父亲却转身嘱咐道：一苦，你是哥哥，要照顾好弟弟妹妹。不曾想，这竟成了父亲最后的嘱托，也成了一苦一生的使命。虽然他佯装没事的给弟弟妹妹讲故事哄他们睡觉，但略带哭腔的声音还是暴露了他内心的惶恐不安。第二天一早，邻居大妈急匆匆地传来噩耗，原来昨天夜里着急赶路的父母坐上了一个好心人的驴车，结果天黑路滑，驴车和人一起滚下了山沟里。等被人寻到送往医院时，已经为时已晚。他们俩都没了。突如其来的消息让兄妹俩呆愣在原地，甚至还没反应过来是怎么一回事。好心的表叔帮忙安葬了他们的父母，兄妹四人在坟前拜别后跟着表叔去了表叔家，乃至表叔家里也有四个孩子。突然家里多了四张嘴，
这让表婶很是反对，话里话外都是苛责和嫌弃。听着表叔表婶的不断争吵，义苦知道他们不能继续待在这里，趁表叔他们不注意，他带着弟弟妹妹逃了出来。父亲曾教育他们，饿死不吃嗟来之食，他不能让弟弟妹妹过这种寄人篱下看人脸色的生活，任凭表叔和表婶怎么寻找呼唤，他们就是藏着不出来。义苦要一个人养活弟弟妹妹，但现实很快就给了他们当头一棒，饿了无事果腹，冷了无家可归，他只能带着弟弟妹妹躲在砖窑里。看着弟弟妹妹们挨冻受饿的样子，义苦每人给了他们一张全家福。懂事的四天察觉到了哥哥的意图。哥，我们是不是要分开呀？我不干，等我们长大了会在一起的，把黑纱都摘了。就这样，年纪最小的奇妙最先被送了出去。一对膝下无子的老夫妇，虽然上了年纪，但家境不错。来叫奶奶。哎，咱们要收下这个孩子叫妈呀。分别是不谙世事的妹妹，还一个劲儿的安顿哥哥。哥哥一定会回来看你的。让姐姐和小哥也来看我好吗？好的，哥哥答应你，他们一定会来的。哥哥，等你再来的时候，把我糖果给带来好吗？我一定会给你带来的。还有我落在家里的小娃娃和小鸭子也给我带来好吗？好。刚走两步的义苦听到妹妹的哭声，不忍心回头多看了一眼，而妹妹正哭着喊着哥哥，虽然万般不舍，但为了他们都能有更好的生活，义苦还是忍痛离开了。可没等他们走远，奇妙就跌跌撞撞地哭着跑了出来。此刻的他虽然年纪尚小，却懂了什么叫分离。他害怕这次的分别会像爸妈离开他们一样，再也见不到。兄妹四人相拥在一起痛哭，只可惜现实生活根本不给他们选择的余地。接下来就是七天，他在哥哥的鼓励下卖力地背着屎，只为能让弟弟留在一个教师家庭里。弟子朝云无觅处，连这都会，就怕年龄大了不容易培养感情。哎，人是感情动物，你对他好，他自然会跟你亲近。最后只剩下最大的妹妹思甜，思甜知道哥哥也要将自己送人，一路上生气地不搭理哥哥，直到看见路上嬉笑打闹的同龄人，无数一起打闹的回忆浮现，他快步上前牵住了哥哥的手。若不是现实的无奈，哥哥又怎么能狠心将弟弟妹妹送人？思甜满眼含泪地看着哥哥做着最后的挣扎。兄妹俩回到曾经的家，他们没有进去，只是站在墙外驻足良久。哥，哥！随后，义苦拽着妹妹跪在了即将要出国的邻居家门外，在他的苦苦哀求下，邻居总算答应了收养思甜，给弟弟妹妹都找好了出路。他心中压抑的痛苦才得以宣泄，他一边哭一边跑向父母的墓地。父亲那句话不断地在他耳边回响：义苦，你是哥哥，要照顾好弟弟妹妹。可他也还是个孩子，一夜之间他也成了孤儿，只因为是大哥，就要背负起更多的责任和羁绊。时光如梭，转眼间20年过去了。时间的流转没有带来重逢，却让他们有了各自的命运。义苦从底层摸爬滚打成了一名出租车司机，他圆滑世故，深谙社会生存规则，但也从未忘记寻找弟弟妹妹。出租车上放着全家福照片，他逢人就打听弟弟妹妹们的下落。而思甜跟随养父母在国外受到了更好的教育，他完美继承了父亲的音乐天赋，已经成了小有名气的指挥家。同样，他也从没放弃寻找家人。这次回国演出，他借助媒体的力量寻找失散的兄弟姐妹。这天，义苦在饭店吃饭，恰巧在报纸上看到了思甜的寻亲新闻，他一眼就认出那是他阔别多年的亲妹妹。怎料当他开车赶到酒店认亲时，却被其他出租车司机当成了插队载客的同行，按着他就是一顿揍。正要出去的思甜恰好看到了这一幕，但他哪里知道面前这个狼狈不堪的男人正是他苦寻已久的亲哥哥。眼看思甜已经坐车离开，义苦悲从中来奋起反击。从小外面摸爬滚打的他，打架自然不在话下，反而开始追着众人打。谁知一个司机在逃跑的过程中撞上了从地库出来的面包车，他因此被通缉。而思甜在男友的帮助下寻到了弟弟齐天的消息。原来齐天早就改名曹健，现在在沈阳的某重点大学读书。得知消息的他很是欣慰，然后马不停蹄地赶到沈阳。而改名后的齐天也因为幼年时期的那段经历，导致性格变得十分内敛孤僻，整天与收音机为伴，很少交朋友。但他也没有忘记寻找自己的哥哥姐姐，而且每年在他生日的这天，他都会以大哥的名义在电台为自己点歌。免贵姓齐，齐义苦，
我仅代表齐思田、齐妙，给我兄弟齐天点一首歌。今天是他的生日，我们就祝他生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收音机里传来熟悉的旋律，他的脑海里全是幼年时与家人们美好的回忆。就在他奋力奔跑之际，身边突然多了个身影。20年前的今天，齐天也曾追着姐姐跑来跑去，为的是和姐姐争她手里的馒头。给你闹玩呢，把你奶也给我，那都给你吧。嘿嘿嘿，那我吃什么呀？我不知道。或许是因为曾经内心一直渴求的重逢突然实现，亦或许是因为姐姐一口蹩脚的外地口音，刚见面的姐弟俩竟有了些许生分。详聊后才得知，这些年齐天过得并不好，他的养父母早就离世，多亏了政府资助他才有机会考上了大学。生活的窘迫让他变得沉默寡言，就连眼镜坏了都舍不得花钱修。弟弟的遭遇让思田很是心疼，他带着齐天去给父母上了坟，并祈祷能早日与哥哥妹妹团聚。或许是上天也被他们的手足之情感动，没多久就有了奇妙的下落。但让思田怎么也没想到，曾经那个单纯可爱的妹妹，现在竟成了混迹酒吧的小太妹。细问之下才知道，当年收养奇妙的老夫妻很早就离世，导致奇妙小小年纪就被迫踏入了社会，受了不少冷眼和嘲笑。而奇妙对于姐姐的苦寻并没有多少感动，相反还对当年哥姐的行为很是埋怨，因为她觉得自己所遭受的这一切苦难都是因为他们当年的一切。最终姐妹两人虽然相认，但却是不欢而散。与此同时，一苦为了躲避警察的调查只能东躲西藏。这天她来饭馆吃饭，恰逢奇妙和一群狐朋狗友炫耀自己的姐姐。她就是我姐齐思田。听到思田的名字，醉酒的一苦踉跄着冲上前跟几人抢夺报纸，结果却被对方耍得团团转。虽然多年没见，但奇妙还是一眼就认出眼前的醉汉是他的大哥。他记恨当年的抛弃，本不愿相认，可看着他被同行的人们在地上殴打欺负，还是很心疼。他随手摔碎一个啤酒瓶，成功将一起的朋友喝退。他将一苦带回了自己的出租屋，看着鼻青脸肿的哥哥，他想起了小时候哥哥总是惯着他的小脾气，想吃鸡蛋就给他偷鸡蛋，想吃罐头就凑钱给他买，哪怕自己受罪也要满足他的要求。温暖的回忆逐渐冲散了奇妙的怨恨。刚酒醒的大哥看着奇妙手里的全家福，他才恍然大悟，眼前人正是他苦苦寻找的小妹。兄妹相认后，奇妙赶紧去找思田，谁料等几人赶回去时，屋里早就没了一苦的身影。原来他担心自己惹的事会给他们带来麻烦，但当他看到到处张贴的妹妹的音乐会海报，还是没忍住偷偷买了一张门票。但在音乐会开始的这天，正要去音乐会现场的他在地铁口遇到了两名警察，虽然也尝试逃跑，但最终还是被逮捕。思田的音乐会如期举行，奇妙和齐天出现在了观众席。舞台上的思田感慨万千，他相信大哥一定会来看他的演出。随着指挥棒的舞动，音乐缓缓响起，曾经刻骨铭心的记忆也随着音乐再次浮现。手铐的一苦和两名警察走进了演播厅，察觉到身后异样的思田突然转身，但身处窘境的一苦害怕给妹妹丢人，刚要转身离开。哥，哥，你别走，你回来。20年前喊你别走，你却丢下我头也不回地跑了，如今无论如何也不能再分开。哥，我一直在等你啊。思田。此时的他们无惧旁人的任何眼光，他们相拥在一起，台下的观众们也被这兄妹情谊所感动，纷纷起立鼓掌。影片至此结束。一如片中的父亲所说，兄弟姐妹都是天上飘下的雪花，本是互不相识，但落地后便结为一体，结成冰化成水，最后变成永远不分开的亲人。兄弟姐妹是父母在这个世界上留给我们最宝贵的财富，究竟要怎样的缘分今生才能成为一家人？